黄玉文，咖啡馆与不打烊的。谁心里带了诗伞进来，谁的落座肯定风大。太多独白，乱飞，是无声剧场。咖啡池和杯垫适时道具了恰到好处的搅拌和吸附。陈列的远方都已经太吵，他更需要倒出体内冷掉的茶包，小口喝光那杯土石的午后。梦从不说破哪些宿主其实是虚设，扶手椅从不拒绝将或新或旧的立牌符号都从架上的日子下工。光影没有偏好，寂寞的各式坐姿都扫描。坐垫的凹陷是裂印，猫瞌睡是输出。吊灯柔柔地说：“去。”爵士乐轻轻说：“去，去，去你的青春，点你后来想要的榛果余韵。”有人整好领带，返回，静静的伸背。记忆在这里不急，当香味重新翻土，总会冒出捷径，或漫成远路。往事对面入座了，座中流光波动他眼底的月相，陷溺在特写，不如打包全景，再自带一处正央，往出口移动时摇落些土石，也许就开始见情。让拉花搁浅，仿佛某种悬荡是刻意。文字指的时间，与桌面那擅长等待的案慢慢敲。一座渐次揭晓的岛屿，在一杯咖啡经久的潮汐。